玩 M1 Grand 怎么可以少得了这个 Pin Sound 呢？如果你还没有体验过 Gas Blowback 版本的 M1 Grand 的话，帮我点个订阅和喜欢。今天我们来介绍的就是我从日本买了一把新的 M1 Grand 回来。那这把 M1 Grand 究竟跟之前我自己拥有，也就是墙身后这一把有什么样的差别呢？那我们就在影片中跟大家详细的介绍。首先，我们就先来进入我们的开箱画面吧。好，那我们现在就要来开箱这一把马路信的 M1 Grand， 然后它是 Tanker 的版本。什么是 Tanker 呢？我们等一下打开来你们就知道了。这把我自己也非常的期待。那你们可以看到这个上面就是写 M1 Grand， 你们可以从图示这边看到，它明显就是比 M1 Grand 还要再短一点点。好，那其实这把枪有点重，我们就赶快的来开箱给你们看吧。好，那在拿枪之前，我们先看一下这个说明书。那你们可以看到它的说明书其实跟我之前开箱介绍 M1 Grand 大体上都是一样的，主要是枪管跟护木的地方会比较短一点点。然后盒子里面呢，它一样是有附了2个弹匣。那通常我们不会讲这个叫弹匣，我们都会讲这个叫漏夹，不然就是英文 clip， 比较少会讲弹匣。然后跟一包你从来都不会用到的 BB 弹，然后这边有附一些简单的6角工具。这6角工具呢，有几个是可以拆枪的时候使用，那另外的有一个是调整 hop up 的时候会使用到。那再来就是枪本体了。哇，那你们可以看到这把枪真的是前面护木的地方短的非常的可爱。那它其实其他的部件就像我那把 M1 Grand 一样，它只是比较短的版本。那这一把它木头是榉木，跟我的那把胡桃木又不太一样，护木这边明显短的非常多。真的不得不说，日本的枪来啊，你就可以发现它木头的质量真的是非常的好，很棒。那操作的方式基本上也都是一样的。那老实讲，马路信做的这把 M1 Grand， 其实在步兵版上面，它拿起来真的非常重。我觉得这把拿起来的重量比较刚好一点点。那这个也是马路信最近有在再版的一个产品，内容物大致上是这样子。大家应该也会比较期待打的影片。等一下同样的，我也会把我的 M1 Grand 步兵版的带去跟这一把 Tanker 版的比较，来让你们看一下外观上以及我们打起来使用上的差别。那我们就赶快的先到靶场来测试给大家看吧。好，那我们现在到靶场来，你们可以看到我手上这边有2支 M1 Grand， 在我的左手边这一把就是 Tanker 的版本，那右手边就是步兵的版本。其实2个这样你们看起来，它的长度其实说实在是真的有一点点的落差。你们可以看到，它很明显就比步兵版的再短了1节这样子。那这一把我自己是觉得重量上面会比步兵版的轻蛮多的，而且其实一开始我在网络上看到图片的时候，我会觉得坦克版没有想象中的好看，但实际拿到坦克版的时候，我觉得看起来其实还蛮可爱的，而且拿起来的重量感，我觉得会比步兵版的轻松蛮多的。那我们等一下就来试试看，看这一把枪跟我之前步兵版的打起来有什么不一样吧。好，那这边稍微给你们看一下，在我右手边这个是我自己做的漏夹，然后在我左手边这个是原厂附的漏夹。那这2个漏夹有什么样的差别呢？原厂的我在猜应该是3开头的铝合金吧，它的材质会稍微的比较软一点点，所以我们在弹这个声音的时候，其实它会没那么清脆。你们可以听听看，它其实蛮小的。那原厂的话敲起来的声音就蛮明显，有蛮大的差别。再近一点敲给你们听。原厂的声音就稍微会比较闷一点点。那我们拆掉内构以后呢，好玩的地方就来了。M1 Grand 它一定要有 Pin Sound， 不然你玩 M1 Grand 干嘛？既然它是 Gas Blowback 的版本，我们就想办法让它有办法还原像真的 M1 Grand 一样，它有那个 Pin Sound。所以我们把这个内构拆掉的我自己做的漏夹装进去，然后我们可以稍微听一下这个清脆的声音。其
其实这个声音就真的听起来非常非常像交响乐。哇 M1 Grand 大家追求的都是弹出来的那个 pin sound， 那我们现在就先来赶快的先打一下这一把 Tanker 版本的 M1 Grand。好，那我们现在来打一下这一把 Tanker 的版本。那 M1 Grand 的装法，我们再稍微的跟大家讲一下。你要装弹夹的时候，你可以2只手指头拿着你的 clip， 然后用小指往后扳，弹夹挤进去。挤进去了以后呢，确定你拇指离开了以后，放掉。那这个东西呢，它建议是你弹夹要装满8发，你放下去的时候它才不会卡。那它的设定本来就是这样子。那我们就先来打一下吧。打起来的感觉其实跟步兵版的老实讲没有差多少，我自己是觉得差不多，因为毕竟他们的枪机都是同一个，只是枪管的部分会稍微的比较短一点点。大体来讲，我觉得没有什么差别。那一样，我们就先来打步兵版的给你们看一下。好，那我们现在就来打这一把 M1 Grand 的步兵版。那刚刚有提到说，它如果不装满8颗子弹的话，你要动哪一个东西？你们这边可以看到有一根银色的杆子在这里，就是变成你要把这杆子往前拨，然后漏夹再装进去。所以我比较建议你们是8发子弹装满，你们就可以很顺利的把漏夹塞进去。这样会比较方便一点点。那拿起来的话，真的就是步兵版的重量明显比坦克版的重蛮多的。就来再重温一下我好久以前拍的影片吧。其实这把枪我一直还蛮舍不得打的，因为它是一把真的打了会很容易坏的枪。所以你看这把枪，其实我买来到现在，我应该打不超过50个漏夹。我会希望它的做工大部分是维持在一个正常的状态，偶尔想拿起来爽一下的时候拿起来玩。但大体上这把枪，它好玩的就是在 final 的时候，你可以看到那个会从枪里面弹出来。玩这个的感觉就是在看那一个 moment， 以及听那个 pin sound。这个就是 GBB 版本的 M1 Grand 最有魅力的一个地方。好，那我们现在来测一下初速。那我们先打这一把 Tanker 版本的。那我们是使用8公斤的瓦斯，然后它的弹容量是8发，所以我们就打8发。初速的话，大部分都是落在80几左右。那你们其实也可以看到，交耳数的部分大概也就是0.8几左右。好，那我们现在来打步兵的版本，我们来看一下初速的差别。一样都是使用8公斤的瓦斯跟0.25的 BB 弹，打8发。
那其实你们可以很明显的看到步兵版的，因为它的内管相对来说也比较长一点点。那我们在使用8公斤的瓦斯下，它的初速甚至有破100，那校角数也来到了1.21，就会比坦克版本的再更高一些。好，那我们现在都打完了，也测完初速，其实两者打起来的感觉是差不多的，并不会因为说 Tanker 的版本比较短，打起来的 blowback 会有比较少的那种感觉。所以说，如果你本身手上是有步兵的版本，那我就不会建议你再去买一支 Tanker 的版本，因为它其实大同小异。老实讲，主要就是如果你是要收藏的话，那这把是真的可以入手，它其实拿起来真的非常可爱，你不会觉得它拿起来很重。好，那再来我们就回枪柜那边，我们再跟大家聊一下这2把枪吧。好，那我们从靶场回来以后，我们再来跟大家聊聊这把 Tanker 版本的 M1 Garand。其实要叫 M1 Garand 或者是 M1 Garand 其实都可以，它主要就是音译上的差别。我在美国的朋友他们也都有念过，所以他没有一定。那我自己比较习惯讲的是 M1 Garand。那回过头来，这一把 Tanker 的版本呢，其实在真正的2次世界大战中它是没有服役过的，它是在2战的后期，然后被改成这种短的版本来增加它的销售量，并没有在真正的大战中或任何战争服役过，主要都是发售在民间的市场上面。那我们在使用上呢，我觉得它跟步兵版最大的差别其实就是在重量上面。那实际拿起来的话，你也会觉得 Tanker 的版本是真的轻非常非常的多，相较于步兵版打起来的后坐力回馈感其实是一样的，因为他们的枪机做这个部分都是用同一套，主要就是前面的护木这边会稍微的比较短一些些，其余的真的都一样。所以说，如果你本身是已经有 M1 Garand 的步兵版本，我是觉得是不用额外再购买这一把 Tanker 版，因为其实玩起来你会真的觉得它大同小异，除非你今天是要买来收藏挂墙。那我觉得这一把就是还可以收这样子，因为毕竟 M1 Garand 只有毛柔信有出 Gas Blowback 的版本，你市面上大部分看到的几乎都是电枪而已，所以毛柔信做的这个有后坐力的版本，会让 M1 Garand 玩起来更加的真实。但你说到像真铁的 M1 Garand 的那种操作感以及抛夹的动作，我觉得是真的有一点点难度。这个应该已经是目前市面上 M1 Garand 还原度最高的一把玩具枪了。至于内购的部分，我只能说它其实没有多大的更新，我猜它内部的用料也都是一样。这把枪依然是每打一发就是离它坏掉真的越来越接近。这把枪其实不便宜，所以你们买来如果要操作把玩，其实自己本身是要有心理准备，玩到最后气阀的连杆会被撞断，那撞断了以后呢，这把枪就变成像拉1打1的版本，所以它就不会有 blowback。这一点就是你们在买这把前一定要做好的心理准备，它迟早会有坏掉的一天，而且它坏的速度绝对比你想象中的来得快。只不过我身后这把步兵的版本，我买到现在其实也好几年了，然后目前是都没有出过任何的状况，操作起来是正常的。因为我其实本身蛮小心的在保养它，然后我也不常把它拿下来打，所以如果拥有这把枪的，你们真的要非常非常小心跟注意，要好好的爱护它。那至于弹夹的部分呢，其实原厂有分2个版本，他们有金属的跟塑胶，早期附的都是塑胶版本，后来才附金属的。可是它金属抛出来那个声音，老实讲不会有比我们自己做的那个还要响亮。但其实我们做的那个肉夹本身也是有一个极限，它的声音没有办法大到像真的 M1 Garand 那种拼那种非常响亮的声音。那大致上这个就是 M1 Garand 的这个 Tanker 的版本，我相信应该还蛮多人都还没有看过 Tanker 的版本，拿起来真的非常可爱，玩起来的时候跟步兵版一样好玩，它真的是非常非常值得收藏的一把枪。好了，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咯，希望你们会喜欢这一集，我们就下次再见，拜拜。